大家好，刚刚听说到礼拜六假日特区广场的活动要开始了。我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中央大学物理系朱庆琦，那是这个假日特区广场这个活动的主持人。那我们今天请到的讲师哦，就是他在这个纸飞机的这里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他会的纸飞机超过6000种，6000，你能想象？第二个，他的创下纸飞机飞行52米的世界纪录，52米，可能很多小朋友没有什么概念哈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我们这间教室从最边边到最边边，这样差不到20公尺，那是52米是这个几倍？2倍半哎。2倍半，把这个教室这样拉拉拉，两间这么长，那个纸飞机可以从这一端，它一直飞，一直飞，一直飞，飞到那个，有没有很酷？世界纪录，很厉害呢。所以你可以看到，现在这个讲台上已经摆了一大堆的纸飞机。今天大家的工作就是要做纸飞机，然后呢，我们中场呢会到外面的草原去试飞，试飞回来还要回来哦，要改良，对不对？因为你试飞完以后，你就知道说啊，我这个配重很不太对啊，或者折的不好啊，那卓老师都会教大家。那我们今天很高兴，其实卓老师，跟假日科学广场的渊源真的很深的。哦，大家都比较喜欢看小萝莉哦。好，来，为什么说跟假日科学广场渊源很深？我们刚刚开始主持，举办这个活动的时候，那时候我们其实没有什么名气，可是卓老师就很愿意来支持我们的活动，然后帮我们讲了这个纸飞机的一场这个演讲，就那场演讲就非常的轰动，所以慢慢的我们的人气就起来，然后越来越好，越来越好，所以。那个才会有接下来就会看到这样的一个规模。那当然，卓老师还有另外一个渊源是比较私人的，不过我想应该是可以讲。可以啊。对，就是我们那个卓老师的公子，那是我们学校的高材生，那已经快要毕业了，就是我们学校的研究生。所以中央大学活动会非常乐于来协助我们。那我们现在就欢迎卓老师为我们主持今天的活动。来，这个还是给我好了。你可以用那个。好，我这样。卓老师，还有那个各位台下的老师、大朋友、小朋友，大家好啊。哎，我目前呢，我是在卓兰中学哈。那个我在卓兰中学教书哈。那我其实我本系是中文系啦。哎，我是中文系哈，而且我是在读中文系的时候，那时候才开始研究纸飞机的。哦。开始研究，那我今天来哈，我还是特别先感谢一下哈，因为我的小朋友从大学一直到研究所，哦，今年要毕业要去当兵了哈，哦，真的是跟这个中央大学是渊源非常的深哈，是吧？说实在哈，来这边真的是很久哈，那我来这里上课，我是觉得说意义特别深了哈，来这边压力又特别大。好，因为这里哈，我这个刚好在这边哈，这里是物理系的那个哈，好吧，有一点了，这个关公面前耍大刀哈，好吧，哎，所以有点不好意思了哈。那我的纸飞机哈，研究大概20几年，其实到目前为止呢，大概有已经超过7000多种了，一直持续在增加，持续哈。那是20几年来哈，大概有2-3年是比较没有去碰它以外。几乎都是每天都会去碰它哈，我是觉得我是比较幸运的，一开始研究的时候一直到现在，那个灵感哦源源不绝的，哦不知道为什么哈，就是源源不绝哈，我觉得说人的一个潜意识哦，你当然你把它挖出来之后，它就会不停的丢出来，一直丢出来，我每天都有新的飞机，我每天到学校去的时候一定会坐一架以上的纸飞机，然后。下课就是我没课的时候，有空的时候我就去飞，哦，那刚好因为我本身也是当老师哈，所以有比较多的时间去研究哈，知道吗？那目前为止呢，大概将近8000种哈，那我5-6年前我做了全新的，还没有开封的，还有5000种，一张纸做成一架飞机，我今年正式提出来了那个金氏纪录哈，把它提出来哈。那我刚刚朱老师讲说那个飞过这个52公尺哈，这个是在很久以前了，其实现在全世界的纪录是63公尺，好，
不过飞这个东西有技巧了哈，你当然你可以飞得越高，它就会飞得越远哈。其实没有想象那么难了哈，难度了。我一直到两年前的时候呢，我才开始在研究滞空的，以前都是飞远的，后来再改成滞空的。那滞空的哈，我们称它为鸟飞机。哦，这个我今天也带了一些来了哈。不过我先讲，我们今天不是要做这个，我这个，只是带一些来跟各位分享一下，这些完全。媒体都还没有报过哈，然后说先把它拿来这边给各位看，好，看这个之前呢，我先给各位看一下那个，哦，我要录下来了，我现在每天都把它录下来，等一下我们再来介绍。这个是某个国小哈，台北一个国小到我们学校来，好，然后呢那一天飞了38秒，啊，你看看上去了哦，那是我的声音了。意思，那是我的事，我太高兴了。学生，那个老师跟学生都有。哦，再来是重播的，我们可以到下一个档案。老师，你在飞的时候是选择完全没有风的时候吗？要利用那个热空气，哎，热空气。我们再来第二个档案，第二个档案是跟这一架很像的，跟这一架很像的。好，看一下哈，这是 DVD 哈，那个 V 八的声音，不是他引擎的声音啊。你看哦，这一架飞行的方式很特殊，这是我后来新发现的。你看它会自动转弯哦。而且是转两个方向，你看啊，哦，再可以再看一次，没关系，他要再重播，没关系，给他再重播，好，哦，再这个再看一次，再看一次，我们看哈，他会再播一次啊，哦，你看哦，你看他转两个方向哦，这个在以前的逻辑哈是不通的。谢谢周老师。这样子哈，我们这个介绍那个，我再介绍一下，就是说我以前研究的纸飞机是让它飞远，而且是在室内飞，因为那个风呢，空气呢流动越少越好。可是我大概两年前就开始研究这种东西，是什么？从一张发票那个长长的那个哈，我是从那个一张发票那边开始的。那个一张发票对完之后，觉得那个发票哈，好把它丢掉太可惜，我就顺手去做。所以做出来之后，后来发现，哎，这个东西可以开始变哦。没想到哈，他就帮我把它引到这个鸟的飞机上面来，哦。所以，那么这个特色就是说，以前是在室内飞，尽量没有风。可是现在呢，利用什么？利用室外的热空气，或那个还有上升的气流，哦，还有利用这个逆风。哦，那么所谓热空气，太阳照在那个水泥地上，哦，尤其是水泥地，你密度越高的那个，哦，你照上去之后，它那个热空上来的热空气越高，哦，就可以泼上来。另外你地形如果是空气往上流的话，一样可以把它带上去。另外就是利用逆风。那时候你看看刚刚看到那个转，哦，就是说如果这个飞机丢上去之后呢，它碰到那个什么顺风的时候，它会稍微下来，那基本上这个飞机丢出去哦，因为我们做的过程里面不可能两边100%，所以丢出去一定会往一边偏。那往一边偏，比如说丢出去的时候，它顺风的时候呢，它会下来。但是呢，当它转过到逆风之后呢，利用这个上面的结构产生那个空气哦流上去之后产生的那个，它会把它拉上来。哦，比如说像这个东西哈，我看一下哈，对，我用这个脚。你看哦，这架飞机哈，这架鸟哈，那个后面是翘高的，有没有？翘高的。当它
当它利用那个逆风，顺风下来，它往下来，往下来之后转过来之后，这个弯的这个力量碰到逆风的时候呢，那个空气扫过去，扫过去之后呢，碰到这一块，那空气扫过去，它会让它往上导流。这一导流的时候呢，它就产生一个向下的什么作用，向下。那向下的时候，它会把那个什么翅膀呢，变成这样子。那变成这样子了，空气会跑到这个地方，空气跑到这个地方之后呢，它会挤压这边。挤下去的时候呢，空气挤下去，它有一个作用力，就往上推上来，知道吗？就是这个有点类似怎么样？你看这张纸哈，就这样子。当我这样子的时候，你看它在飞，有没有？哦，我没有动的时候是这样，可是我一动的时候，有没有？要一个斜斜的，有一点类似，就是你看那个鸟哈，往下，有没有？它起飞的时候，往下挤的时候，那空气也把它挤到那个翅膀下面。哦，类似这样，你看，哦，它就会飞了，是吗？类似这样子哈、哦。那么这个鸟的这个飞机哈、哦，鸟的这个飞机，我刚开始的时候，一开始的时候就是我不是做那个发票那个嘛，然后来开始做那个实验那个翅膀，第一次的时候飞了19秒，你知道现在全世界的那个滞空的时间多久吗？前一阵子好像去年的才爆出来。日本的一个教授，27.9秒，27点滞空，哦，不过我觉得他的技术还是很高，哦，很高哈、哦。那刚开始会飞19秒，我就觉得哦，这个东西原来有这么大的那个发展性，所以我慢慢研究。那我目前呢，有超过29秒、31秒，刚刚你看来了38秒，其实不是最厉害，有的飞到不见了，就是飞到不见了。哦、那一个人下一个就是有一跳一直飞，然后旁边那老师还一直喊，回来啊，他就是不要回来，那我今天呢带来的这些哈，跟各位分享一下啦，这是我这2年来哈在发展的这个鸟的飞机哈，像鸟，我刚开始的时候发展是从这个机翼先开始，翅膀先开始，那么翅膀可以飞了之后呢，再加上头。哦，所以说头很久之后才加上去，因为加上去之后，它又破坏它原来的那个升力的原理，啊、哦，加上去之后呢，才增加后面这一块尾翼，啊、哦，尾翼，当尾翼全部都进行完毕之后呢，可以啊，确定组合上去可以的之后呢，就有这两只脚，我本来这两只脚其实是装饰用的而已，让它看起来像鸟在飞，后来才发现说，哦，这两只脚哈、哦，太重要了。也就是说，这一只鸟在天空飞它全身上下前后左右没有一个地方是多余的了，哦，这后来深深体会。那么，就是后来才知道说，它跟老鹰一样，当我们那个飞上去之后，你会发现老鹰也是循着这样飞，模式是一样的，哦、模式一样的哈、哦。这一架是鸟的哈、哦。那后来这个坐了鸟飞机之后，再回来坐飞机之后呢，就很会飞了。哦，那可以把以前的飞机的那些缺点都把它改过哈、哦。啊，这里还有一架轰鱼的哈、哦，轰鱼的哈、啊，对，飞起来它像轰鱼哈、哦，对不对？哦，那你们刚刚看的那个转 S 型的哈、哦，那个哈、哦、是我发现特殊现象，真的是特殊现象哦。一般来讲都是偏一边而已，就它偏一那边之后，它又倒回来，我吓一跳哦，以前哈、哦、就不知道会有这种现象，所以我跟我们。这个学校一个物理老师哈，我们打算把它写成那个哈，来投那个物理期刊，试看看，因为那是一个特殊的现象，很特殊的哈，非常特殊的，因为转两圈哈，那还有这一架哈，你看看那个哈，有点像那个飞龙，飞龙哈，你看什么像什么，啊这个哈，这个东西哈，还有这一架哈，因为真的太挤了，本来我是想要飞看看哈，飞看看哈，因为刚刚有稍微飞一下哈。想看哈、哦，这小不是哈，站好了哈，我丢过去，你要注意，我怕会射到人哈、哦，往那边丢看看了哈，好不好？好，各位看一下哈，啊，要抓头哈，翅膀不要动到，啊、哦，好吧，我看到这里还有没有？这边没有看到，啊，这边没有看到，好，那再一次好了，来，接下来。好，那再往这边飞哦，哈，啊，注意一下哦，这它会撞到哈，好不好？好，出去了，好，
抓头哈就好了，啊，抓头就好了。我看这里还有可以飞的。那我刚刚讲说鸟的飞机，然后再回来研究这个飞机，有没有鸟的，然后再回来那个，哎，就后来发现可以了哈。那这个也是哈。这里我看看，来，先飞一下鸟的哈，好，因为在运送过程哈，有怕会动到哈那个翅膀哈，试看看哦，因为人太多了哈。好，再一次哈，你看看有没有像鸟在飞啊？好吧。好，尽量拿头哈。那这个呢，其实是在室外飞的，室外飞的时候是让它上去。那空气碰到的时候呢，它就啊，如果那个空气来，它对了，它就把它拖上去了，好，拖上去了。那往这边飞了哈，注意一下哈，不要撞到哈。好，过去哦，啊，头啊，抓头哈。我看看，抓头的部分哈，啊，这架哈，这架，哎，有，好，来的兄弟，有一点像乌龟在飞。啊，好，来试看看了啊！这架好，来试看看。好，再往这边了哈，再往这边哈，好，过去啦。好了哈，大概这些飞看看了。不再飞下去，我们都全部再表演就好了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呢，我们要来做啊，这还这里还有一架哈，这个。哇，那个。这有点像那个什么，那个鲨鱼哈，死掉之后里面的骨头前面的哈，对吧？鲨鱼嘴哈，对不对？基本上应该会飞了，我是怕那个哈，对吧？你看哈，试看看了，这边不要那个啊，试看看。麻烦剪一下哈，好，如果你们要学这个，这等一下教，太简单了，这个很简单哈。这个我今天这个不是我做的，这个是一个唐飞的同学哈，一个老教官哈，他跟我是忘年之交哦，我不会飞机很多很多的那个，我问他是他做，我只是要告诉你，飞机不一定要对称才会飞，哦，懂不懂？那这个纸飞机大家可以这样做，因为这个是比较固定的，试看哈，这个撞到会痛啊，吼，对吧？这撞到会痛。我看往这边飞好了，这木头做了，你看试看看哈，试看看。哇！对。知道这个是什么东西做的吗？木头。什么木头？变大河。变大河，吃完之后拿来做的，这个叫做巴沙木。巴沙木。你看这个很简单哦，如果以后你们如果有机会的话，可以教你们做这种，这很简单，好不好？你看这个非常，这个东西很脆，跟保利龙是一样。这个是南美洲那边才有产的木头，巴沙木。这个通常是用来做那个遥控飞机的那一种，巴沙木。那我们是研究这种无动力飞机的，哦，无动力飞机就属于那一种哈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们今天要赶快开始了，不然会来不及了哈，好不好？我本来想介绍一下的那个，我看现在这个先省一下哈，因为哈，这个每一次都从头开始，所以我们还是从最基本的开始做飞机。好，现在纸吗？有纸，不发现了吗？来，好来，好来，各位哈，可以的话拿起这一张有没有？好，你放进这一张里面呢，你折的时候里面讲义里面还有一张啊哈，还有另外一张白纸。那个空白的，哦，空白的。那我拿这个绿色的，是因为哦，这样白色的比较看不清楚了哈，所以我拿绿色的哈。好，可以了哈。好，先看这一张，来这一张。好了，我们要开始折喽。哦，来，好，拿出一张来哈，来这一张。好，你可以先看一看那个线有没有？啊，这个我是先把它画好了，因为怕时间又来不及哈。好。开始了，一在中间，对不对？你表示你怎么样？往里面折哈，这样你才那个看得见啊。先两边，先对折，好，先对折。不要对正，不要，你不要对那个线，那个线给你参考的啊。
哦，献给你参考，因为这个印出来不会准哈，哦，你还是要根据你所折的那个哈，两边对准。好，两边哈对折哦，好，对折完了之后，拿出一张空白的纸，一样左右两边对准，对折，好，两张都要对折。好，两张对折哦。好，对折之后呢，你们可以看到旁边的那个哈，那个都会那个啊，都是在荧幕上面哈。来，你看哦，你看我的手哈，我从中间哈往两边把它刷，把那个线让它固定，那个线让它固定。你看它这个线哈，不要按照这个线的标准了哈。好，这个时候要特别注意哦，两边合起来的时候是要一样啊哈，大小都要越准确越好，越准确越好。嗯，好了吗？好了，我们要控制时间了哈。好，来，打开，两张都打开，两张都打开，两张都打开。好，打开之后呢，拿这一张，这一张哈，这一张，你看到上面有没有那个二？有没有看到二的部分？有，好，二把它折进来，折到你刚刚折的那个折线里面，但是。特别注意，不要你折下来的时候呢，不要超过那个中心线，让它留一点点小小的缝隙啊，不要超过中心线，不要超过中心线。哦，小朋友今天用手折哈，尽量不要用嘴巴折哈，好不好？好，折好了吗？折好的时候，那个空白的那一张也是一样，把它折过来，哦，根据那个跟右边的这个一样，把它折过来。空白的那一张也要折哦。好，那注意哈，你看到这里，我现在比的这个地方哈，你看那荧幕哈，我比这个地方有点小小的缝隙，有没有？不是两边叠在一块的哦，不要超过中心线。哦，啊，你要看看两边有没有一样，刚好对准哈。那旁边呢，把这个旁边折过的地方刷一刷，刷一刷，哦，让它这个角度固定，角度固定，啊，角度固定，啊，角度固定，这个很简单哈，其实不会难啊。来，好，再来。好，再来，你有看到那个这一张有图的这一张，有没有看到三？看到三，好，那注意哦，你可以看到荧幕哦，我把这个你刚折的地方，把你稍微压着，然后你折那一条三那一条线，有没有折进来？折进来，哦，你那个三哈，那个线是给你参考而已哈，你还是要根据你那个两边的那个中分线哈。好，两边都要折哦，啊，有点缝隙，哎，有点缝隙。有点缝隙哦，好，两边都要折啊，你看折好之后呢，哈，你看。到时候你把它从上面往下刷一下啊，刷一下，啊，刷一下。今天有没有带笔来？没有，有的话你可以用那个滑滑的那个有没有？那个笔那个滑滑的，把它刷一刷啊，当然那角度会更固定。好，你那张有图的那一张折了之后呢，再折那张空板那一张一样，也是一样，那折过来，折下来，两张纸哈，空板那一张也是要折。空白的那一张也要折哈，它折好之后一样哈，刷一下啊，刷一下，
把这个角度呢让它固定，好，让它这个角度呢来压得平一点啊，压得平一点。那个这里特别注意一下哈，你要刷这个边边哈，这个边边，你可以从上面这样直接刷下来，好，或是从中间呢一个往下一个往上刷，好，你不要呢这个什么由这个由下面往上，会由上面同时刷，那刷中间会鼓在那边哈，就会变成会变形，好，所以你看通常我这样抓着哈，然后从上面这样刷下来，这个很平哈，哎，各位小朋友特别注意哈，要维持它很平哦哈，很平哦哈。如果折到最后变成抹布的话，就不太会飞了，好不好？哦，好，来，好了之后，好了吗？可以哈。哎，那个，哦，各位都再看一看哈。如果有，哎，好，可以。好，好了之后呢，来，现在呢，把两张呢，把它合起来，往里面合起来，往里面合起来，往里面合起来。好。哎，那个图的那一张，你再看一下，有图那一张，看看那个位置，不然等一下你就翻过来，照着灯哦，上面也可以看到那个线。你看看，先看看四跟五，哦，还有那个三哦，写一个反，那个三我们要写。你看那个图，那个图有图的那写一个反字有没有？那个是三，那个三，那代表等一下它要反过来折。好，哦，好了，现在两边把它合起来，把它合起来，两边合起来，好。合起来这个地方哈，合起来这个地方，来，我们先折有图的那一张，好，你先看一下那个图三的部分有没有，有看得到吗？好，看得到，来，那个拿灯光照一下那个三，把那个三找出来有没有？有哈，那个反字的那个反啊，反字那个反，好，反字的那个反那个地方，我折过来哈，因为那个图不是很标准哈，你大概注意不要离它太远。好，这个地方呢，我现在你看一下荧幕哈，我把它按照那个地方把它折一个角起来，有没有？按照那个反过来的那个反那个字那个地方把它折起来，折一个角起来，它对照一下那个光，对照一下那个光，有没有？对照一下那个光，然后折一个角，一个角，折一个角。啊，你看啊，哦，折一个角哈，有没有？折一个角，你可以对照一下，打开看一下那个图是不是折在那里哈。你要一边当作标准，用一边当作标准。好来哈，这个好，你这个脚折上去之后来，再看一下哈，你看我刚刚用把它抓着，用手有湿气，手有湿气有没有？把它刷一刷，刷一刷。好，哦，所以说这个就是要让它变形，让它等一下回不去那个角度了哈，好吧？让它变形。好了，来看到这里哦，你刷过了吗？刷过了哈，哦。那我再讲一下这一块哈，哦，这个边边，你看一下有没有这个边边？其实大概三分之一左右。好，哦，如果你有代笔，你可以写三分之一。那底边哈，哦，其实也是三分之一，也是三分之一。哦，这个底边哈，其实也是三分之一，哦，那没关系啦，那个里面有附一张那个图，你可以参考。好，来，哦，再来，我们要走的这个哈，哦，来，好看一下哈，哦，来，现在把这个角呢再放下来，把这个角放下来。好，哦，刚刚写一个反字就是要你怎么样？你看哦，把它反过来凹进去，有没有？反过来凹进去，好，哦，反过来凹进去。反过来凹进去。
反过来凹进去。那么凹进去这一块，你是要做飞机的垂直翼，这个所谓的垂直尾翼啊，好，垂直尾翼。打开的，哎，打开凹进去，放下来，然后呢，把它凹进去，把它凹进去，凹进去。那个大哥哥可以，那个大哥哥大姐姐那个可以问哈。好，来了。好了吗？有没有还没有折好的这一栋？好，那再来，你看两张板放在你的桌子上。两架折好，放在你的桌子哈，尖尖的朝你的左边，朝你的左边，那两边合起来，那个开开的就朝前面，好，朝前面，朝前面，好，然后我们现在两张要同时折哦，来，你看看这个，这里有一个角有没有？有没有看到？这里一个角，这个角你可以看到那个线，那个线就是这条线的底，好，这边一个角，好，那么这一条。这一点延伸过来到前面这个地方，好，然后以我来量哈，其实线你可以看线哈，以我来量，这个斜斜的上去的这个头部这个地方，大概大人的话大概一个拇指宽，拇指宽，小朋友呢大概两个拇指宽可以，哦，两个拇指宽，哦，再点一点，这里再点一点，这个我们把它写成 B， 那么刚刚这个是 A 点，有没有？哦。好，我再讲一次哈，这个角落，这个角落，这个 A 这个点，那么呢，这个斜上去的这一个呢，前面这个地方一个拇指宽，这个当作 B， 好，那你看到这里，从这里呢到这里呢延伸过去之后，你刚好到这里刚好一条线，就是你刚刚的第四条线，这是第四条线，你可以翻过来看一下那个图，第四条线有没有？好，好啊，刚刚哦，其实也反过来折也可以。好了，那么你如果找到那条线之后，你来把它折下来，把它折下来，把它折下来。好，找到那一条线之后，你就把它折下来。好，所以一定要折到那两个点哦，前后两个点，这个 A 点，这个 B 点，好，折下来。来，你看 ，A 点哈。这个 A 点在这里嘛 ，B 点就是一个宽，哦，哎，对，你看到，这个是 A 点，这个角的是当作 A 点哈，然后那个斜上去这个前面这个地方呢，是一个拇指宽，斜上去这个拇指宽就是头大概一个拇指宽就好了，哦，头大概一个拇指宽，好的时候呢把它折下来，两边都要折哈，两边都要折。好好，我再讲一次来，啊，你看啊，哦，这个地方哈，哦，这个角当做 A 点，哦，然后呢斜上去这个头这个地方，哦，大概一个拇指宽哈，哦，然后这个当做 B 点，然后你看，那这一点跟这一点呢变成一条线，把它折下来，哦，这条线折下来，两边都折。那这样折出来之后，你就会发现有一个凸出来那一块刚刚凹进去的，这个就垂直翼，哦，垂直翼，哦，垂直翼，哦，你如果不会的话，你可以再那个跟我讲一下，我再折一下哈，哦，好，现在还先不要打开，先把它刷平啊，这个把它从头到尾这样刷一下，或是呢用那个笔啊，用笔把它这样啊刷一下，让它那个角度固定。好了哈，时间一分一秒一直过哈，来，我们再来，还有刚刚那一张空白的那一张，这个如果折好就在空白的这一张来，空白这一张，来哦，现在我们要折另外的那一张了哈，有看到了哈，好，可以了哈，来，你看哦，根据这个地方，
有看到这个边边吗？有看到边边吗？有哈，二分之一就是一半，这个一半，一半，这个当做 A， 一半就是这个边边的 A， 这个一半当做 A， 好，一半二分之一，二分之一，哎对，好，对，尖尖朝左边，开口朝前面，好，那个这个边，这个边，好，二分之一，二分之一，很过来。另外一张，另外一张，哎，好，来再来，再来看头哈，斜上去的这个头，斜上去这个头部这个地方一样，刚刚讲说一个拇指关，一个拇指关，这个当做 B， 这个当做 B， 一个拇指关，拇指关有没有在这里当做 B？ 那这样的话，这里就跑出一条线来。跑出一条线，你们不用画，你画了之后那个记忆会变形，画出一条线来哦。那好了之后呢，找到这个 AB 两点之后呢，再把它放下来。AB 两点之后放下来。AB 两点之后放下来。两边都要折哦，两边都要折。两边都要折，那折好之后一样用那个笔呢，从中间，从中间呢往两边刷，往两边刷，往两边刷，这样呢它会比较固定，往两边刷。好，刷好之后呢，再来刷好之后先放着哈，先放着，然后再我们再折那个图的那一架。好，你有点。喂喂喂，可以可以可以。好，再来拿出那个，有点接触不了。是不是？是怎么样？可是，好。喂喂喂喂，好像有点又会那个哈。我是没有电池的。两个两个，不用，不用再拿就可以了。好了，再来哈。那个刚刚有图的那一张，拿出有图的那一张哈，来。现在我们还有一栋嘛哈，你可以看到第五条线了，有没有？第五条线，第五条线。因为这个不准，你把那两条线的那个宽度呢，再把它乘一下了，除一下，除一下啊、哦，好不好？好来，你看我这边哈、哦，这边以这一边来看，注意哈、哦，上面这一条线，这上面的记忆这一条，这一条延伸过去，延伸过去，好、哦，延伸过去，然后你用你的食指大概一个侧面哈、哦，侧面一个宽度，侧面一个宽度，大概侧面的宽度。所以那个你可以看到第五条线，大概就是第五条线的那个。如果有第五条线，你看到直接折那一条了哈，好不好？那第五条线的宽度，那这个呢？这个当做 A 点 ，A 点哦，这里。那 B 点在哪里？头呢？那个头部跟那个机翼交叉的这个地方，交叉的地方有没有？头跟机翼刚好交叉的地方，这个是啊，当做 B。然后呢，我们这里就延伸出一条线来，有没有？延伸一条线啊。好，那么延伸出来之后，找出这一条线，你就开始往上折起来。往上折起来，往上折起来，两边都要折。两边都要折哈，两边都要折，还不要打开哦，先把这个刷一刷，刷得很平，啊，刷得很平，刷得很平。来，特别注意哈，你压着中心点。
压着中心点，然后呢往后刷，然后再往前刷，这样它才会保持很直。不然的话你折的时候，可能折好的时候会蓬蓬的，蓬蓬蓬的。好，那折好之后呢？来，折好之后，来先把那个刚刚空白那一张，先把它打开来，先打开。那个翅膀呢，把它往上推，往上推，推的时候呢，在那个这一条线，在这一条线刷一下，刷一下。有看到这一条线了吗？有看到这一条线了哈、哦。看到这条线的时候，很多人还没跟上。哦哦。稍微等他们。好，来。好，先这一架拿起来哈、哦，空白的这一架，空白的那个空白纸的这一架。哎、欸，等一下，我问一下，这一架做好了吗？有没有海水还没做好？有没有？好没有？谁下面做好了？再看一下哈、哦，我再讲一下。啊，这里要特别注意哈、哦，这里特别注意，你头如果做太大的时候呢，翅膀就会缩小。所以哦，尽量在一个拇指的范围里面，好、哦，懂不懂？好、哦，哦，那你折这条线的时候呢，折这条线呢是在那个机翼跟那个头部交叉的这个点这里，不要放到这里，放到这里那个翅膀机翼的地方就会缩小。好，来，来，刚刚空白的那张，先刚刚打开了，对不对？这里哈、哦，我们要定输针，来看到这里哈、哦，定输针。那小朋友听我讲一下哈、哦，来，哦，这样看一下，注意一下。以前我们坐飞机坐好之后都是怎么样？坐好之后折一折，折好之后啪掉出去，结果下来就砰撞下来，对不对？那就会开开的，你看哈、哦，开开的。那我们从那个这个它的那个流体力学来讲哈，这个不是好现象。它你飞出去的时候，空气会流到那个槽里面，然后它里面会乱转，它飞机会形成阻力，它会乱七八糟的风哈，那个来。那我们现在把它两边合起来，怎么定呢？你看看，我定的时候，第一个记住哈，从中间先定，然后呢，你看从往下几乎接近那个线的时候呢，越接近越好，但是不要定在线上，定个好。定完一个之后呢，再定后面啊、哦，那再定前面啊、哦，定起来，那这样定起来，好、哦，这样就完成了。哦，来，我再讲一次哈、哦，从中间，从下面呢，从那个边下面那个地方往上定上去，定在那个线的边缘定上去，那再定，一定要从中间先定哦。如果你两边定好再定中间，它就歪七扭八的，好、哦，对吧？好、哦，再定后面，然后再定前面，好、哦，定前面，好，再来这一架，定好之后这一架先把它放回去啊、哦。你刚刚那个有图的这一架，全部把它放回去，你才会找到那一条线，下面那一条线，好、哦，来有图的那一架，你刚刚有折两洞有没有？全部把它放回去，一样哦。有图的那一项哦，一样，来，从中间先定，定好之后再定旁边，然后再定前面，中间先定哦，他定的时候那个，那个家长注意一下哦，那个钉子一定要压下去哦，不然那个小朋友一刷就刺进去了哦，来，好，定好之后呢，你再把它放回原位，然后来把它。恢复到刚刚走的那一栋、哦，来，这里有定出针，这里有定出针、嗯，好，定好之后呢，再把它放回去，再刷一刷哈、哦，再刷。好了哈，来，先再收回来，收回来没关系，收回来。好，好了之后一样，再把它稍微把它修一修哈，来。好了哈，有没有谁还没折到这里的，还没定好？注意哈，这一栋要全部放回去，放回去之后你才可以定那个钉子哈，定三个哈，你看定三个。从中间先定一、二、三，三个。好，定好之后特别注意，再根据刚刚折的那个再把它缩回去，
收回去，根据那个收回去，一栋、两栋收回去，收了回去之后，你再把它用那个笔你刷一刷，刷一刷，刷一刷，哦，刷一刷。哇，哎，明明是两张纸哦，现在做出来哦，已经好好多种了啊，好吧，已经变了很多种，来。好，第空白的那一张先拿出来，那一架的先拿出来，来，可以把翅膀打开往上推出去，你可以在这个线上，这个线上刷一下，刷一下，好、哦，来，这一架先调整，我们先调整，那这一架你看一看，从前面看一下，用一个眼睛啊看一下，这一架飞机呢看起来要有点翅膀微微的往上。不能往下哦，也不能平的，要微微的往上，微微的就好哦，不要太大哦。太大变成这样的时候，你看不好，不要，哎，平，微微的往上就好，微微往上，好，看一下哈、哦，来看一下，好了之后先放下来，再来这一架要特别注意，这一架特别注意，来，这一架，你看我左手拿着，压在头这个地方，刚好那个这一条线这里。哦，三分之一的地方，你看，然后呢，你看哦，来压在头这里，你看哦，用右手，我用右手呢，把这个翅膀呢，机翼的地方刷下去，它会往下垂哈、哦，然后呢，再把它拖起来一下，刚好平平的。第二架，这一架翅膀呢，有一点微微的下降一点点，微微的下降一点点，这样子，啊、哦，地方，我现在抓的这个地方。为什么要抓这里，然后再刷那个机翼？哦，小朋友来再看一下，好，我再讲一次。刚开始是这样子，然后抓这个机身的头部这个地方，然后你往下刷一下，之后再把它撑上来。为什么要这样子做？因为我要保持这里有一个机身，有一个机身哈、哦，特别注意，这个没有一个机身哈、哦，但是这里呢有一个头延伸，头部往后延伸的一个机身。哦，头部往延伸，哦，还有还没折好，这一架呢，我要做一下实验，哦，做一下实验，哦，啊，好了哈，好，来看到这里，先看到这里，飞机可以先放下来，没关系，哦，我先告诉你一下哈。哦来，各位拿出那一张空白的做的那一张，看一下，你摸一下前面这个，一下这个地方摸一下，比较集中在一块的是后面还是前面？前面，对不对？前面哦。那这一架飞机哈、哦，我跟你说，来，好，小朋友看到这里哈、哦，这是一张纸，这张纸有没有哪个地方比较重？有没有哪个地方重量比较集中？没有，所以当这张纸放下来会怎么样？这张纸放下来会怎么样？乱飘。它有没有方向？没有方向哦。当这一张纸呢，你放下来的时候呢，它会乱飘哦。为什么？没有一定的方向，对不对？没有一定的方向。可是呢，你看哦，当我把这个东西，你看哦，我把这个东西，比如说我把这个东西呢，比较厚的这一块，哦，这一块，我把它包在这里，包在这里，你看哦，包在这里。那掉下去的时候往哪边掉？往重量的地方。掉对不对？它就形成一个所谓的力的什么什么东西，力的方向哈、哦，形成一个力的方向。那这架飞机，你看看前面这个地方比较厚，就是表示它那个地方重量比较怎么样，集中了。它集中的时候，它就会比较怎么样，会比较重。所以这架飞机，你看哈、哦，当我这样放下去的时候是这样着地着地呢，还是头着地？一定是头着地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那表示说头的地方怎么样？比较重，好，比较重。那我们都知道，地球有地心引力，对不对？这个掉下去就是地心引力把它拖下来。所以，那当你丢出去的时候呢？丢出去的时候呢？其实它跟地心引力一起怎么样结合？你当它丢出去一个力的方向，可是地心是往下拉的。所以一般来讲，哦，这个丢出去会形成抛物线。就是说这样出去之后，它会抛物线下来，对不对？好、哦，抛物线下来，那这个抛物线下来，这个就是怎么样？它形成，它让它产生那个升力的一个主要来源。好，你看哦，
那这样下去之后，你空气一定会往上刷，往后面刷，对不对？哦，小朋友这个要记一下，往上刷。那如果我没有改变后面的这个角度的时候呢，空气是就是这样子抛线，那空气是这样一个类似抛线，这样往后刷过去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如果要让它可以飞，那我们就必须改变它的飞机襟翼的角度。好，比如说呢，我现在我坐就好，你们因为角度比较大。好，小朋友，比如说我现在把后面两个襟翼的角度呢，我把它变得很大，你看喽，有没有？比较大哦。比较大的时候，我等一下起来飞看看哦，对吧？它这个头尖尖的，要特别注意哦，我是怕会我把头，我把头弄成圆圆的，免得太撞到，对吧？好，那这样可以那个，好，我这架飞机我这样哈，后面是翘起来，对不对？我丢出去的时候，表示空气怎么样？你看这样下去，空气到这里之后本来是平的，平的上去，对，像碰到这个地方之后，哎，空气被拉上来。所以这两片高起来的话，我丢出去的时候，空气拉上来了。请问它是会往上还是往下？往上的。往上哈，对不对？是不是有没有往下的？没有，有往下举手。哎呦，今天最聪明了哈，对吧？好，你看哦，你看哦，这两颗哈，我表示说，我现在告诉你就是说，当角度改变的时候，它飞行的那个的什么方向，还有那个上下它会改变。你看了哈，我丢出去了，注意一下哈，不要那个。哎，往上，对，哎呦，你看，还好，刚才把它剪掉，不然的话，就再一次哈，再一次，我要让它偏过来一点，好，你看了，丢出去哈，丢出去，哎，有没有？哦，来，不好意思哈，因为我们今天人太多了哈，好，再来，拉一下头，好，因为我刚刚讲这个东西，如果没有讲的话，以前猜哈，大部分都是猜往下。对吧？所以今天小朋友很聪明。那反过来的话，两个角度很大，对不对？两个很大的时候，丢出去会怎么样？往下。往下，而且很快速的怎么往下？你看哦，看到啊，往上走过来哈。那你看我往上丢哈，往上丢，它一样是咻就下来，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哎，每次到这里就有人说要一个上一个下，对吧？啊。那一个上一个下呢？精神分裂，精神分裂。好，你看啊、哦，一个上往下，一个上往下，一个上一个下会螺旋。那好，我问你，往高的旋还是往低的旋？旋转。是啊，是旋转，是往高的旋转还是往低的旋转？啊，好来来，往高的旋转举手。一二三，到台湾。不是、啊，往低的旋转举手，哦，比较多。哦，来来试看看，试看看，你看啊、哦，看清楚了啊、哦，小心了哦，不小心那个，你看啊、哦，哎，其实这边应该看清楚哈、哦，来你看啊、哦，这边是高，左边是高，好，试看看。往哪边？往高的地方旋转哦，哦，再一次哦，再一次哦，再一次哦，所以你们大部分都错了哈、哦，啊，你看试看看。啊！嘘，旋转了，来来来过来，啊、哦！说你看看哦，这个就是说他会常常跟我们的一般的认为是刚好相反，有没有？哦，这个以前我在国中的时候，我觉得物理课本里面有一个白无力定律哈、哦，我那时候看到之后好高兴，可是我怎么看我都觉得这不太对啊，对吧？后来坐飞机再飞才是，哦，原来是那个样子，哦、对吧？好，那我问你，来哦，来哦，再来哦，对，再来哦。那、如果我要让它平平的飞呢，是要往上还是往下？我就不要走，啊、变成三个答案，还有没有？都不要走，都平的啊，这样子。啊，平的，平的，先试看看哪个啊？啊，这样还那个、啊，好了，刚才说有往上有往下，其实应该怎么样？我们要让它产生升力，其实就他讲的没有错，要微微的往上，升力不要太多，哦，基本上你要让它维持飞久一点的话，你就是怎么往上，哦，好，那么这个往上为什么要往上呢？我刚刚讲过，我这个再讲一次，因为这个原理是最基本的。其实我们利用到了飞机什么原理？不是在飞行，不是飞机飞行中的原理，因为飞机它本身有引擎，可是这个没有引擎。它利用它的飞机什么原理？起降的原理。
那个你看那个航空母舰哈，上面那个飞机它飞的时候呢，后面这两片啊，什么翘高，翘高，然后前面那个什么，前面那个机翼的那个主翼啊，那个很长的主翼，那个下面往下压，往下压，那造成这样，当它那个在军舰那个航空母舰上唰冲上去的时候，呼的时候，它就马上冲上去，为什么？这两片。就刚刚我们讲说，你看我刚刚拉很高的时候，那空气刷过去之后呢，它会把刷上去，它有一个作用力往下压，往下压。飞机啊，这里有一条线，这轴线，它会根据这个轴线呢，会产生这样子上下的那个。飞机有三条线，第一条线是直线，它会形成这样子。第二条线是怎么样？是那个第二条线就是所谓的上下线，它会形成左右转。那第三条线就是在这里，它会上下轴线这三条线。那这个呢？当它空气往这边刷上去的时候呢，它有一股力量往下压，往下压就是让它的头抬高。那所以那个飞机前面那个怎么样？它就会变成这样子，有就我们刚讲的那个原理有没有？变成这样子，变成斜斜的，而不是这样，是斜斜的。所以冲它就上来了，好不好？那挤到这个地方之后，空气往下刷的时候呢，它就把它顶上来。好，我们试看看。但是我告诉你啊，飞机不是那么，纸飞机不是很稳定的东西哈。我们试看看了哈，试看看。好，试看看。哇！它就平了，它就平平的飞了哈，好不好？时间实在太那个了哈。我们现在用三分钟哈，你有没有带笔写上名字？写上名字来。特别特别注意哦，因为我们的人太多了哈，你可以到那个走廊去试飞一下，你试看飞的时候特别注意哦，平平的飞，平平的飞，你不要再往上丢，因为它本身会产生升力。好，来，我们看看来，第一个，先看一看，好，坐在这边好，这样拍得到。第一个，看看是不是机翼是微微的往上。好，第二架也可以试飞哈，第二架这一架呢怎么样？一样也是一样，两个脚微微的往上弯，微微往上弯。这个要多了一个垂直尾翼，它会比较垂直。可是因为我们刚刚折了很多洞嘛，可能怕它不是很稳定。来，那第二架呢？机翼是微微往下。看到这里啊，看到这里，你看那个荧幕看一下，不要翘翘的，翘翘是不对的。你看到那个老鹰这样上飞吗？那看到飞机这样飞没有？对不对？一定都是平的哈。把那个压下来。好了，是特别注意哈，因为有小朋友这个加上速度，吃到眼睛会那个，要特别特别注意，写上名字，然后你可以的话到走廊稍微飞一下我们用大概两分钟就好，去飞可以飞了试看看来，好，起来飞一下看看来，试飞一下。你的电脑了吗？啊？不知道，应该带上你去。我另外才飞了好远。真的吗？快再用力一点。来，已经坐下来，拿出两张纸，其中一张把它变成正方形的，会不会？其中一张变成正方形的，变成正方形。其中一张变成正方形。其中一张变成正方形，可以用湿的没关系，但是你用手呢？注意哈，这个要试的时候完全把它打开，然后再吃啊。你不要担心那个湿的那一边哈会丑丑的，等一下会包进去，所以没关系啊。用手的湿气呢把它刷一刷，然后再撕开。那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那个图的有一个图哈，来可以看到这个图，这个图，可以看到这个图，
可以看到这个图，看一下，哦，这个可以当作参考，这个图哈。那个你如果看到这个图，你看左边哈，左下角有写几个字哈。哦，左下角有几个字，纸飞机工厂，这个是我那个书的名称。哦，那联经出版社，如果你有兴趣，你可以去买。哦，啊。啊，来，你看对照一下，你看荧幕对照一下，第二张，第二张。啊，对，第二张，啊，第二张。好，来第二张。一张就好了哈，一张是长方形，一张是正方形的哈，因为我们两架要同时做啊。好，可以了吗？可以了啊。哦，正方形那一张赶快先撕下来。好，如果你已经撕下来之后，你看看哈，你刚刚那个中间有一条折线，有没有看到折线？折线，那个你刚刚撕过去的时候，那个丑丑的那一面的那个在右上角，你的右上角，你的右上角。好，现在可以把它打开，打开。然后呢，你撕过的那一面呢，在你的右上角。好，撕掉的那个，撕过的那个在右上角。好，在右上角。对，要拧紧，那一条线要对准你。这个要，那一条线要对准，哦，对准。对，哎，都撕好了吗？动作快一点了，只有撕一张就好了，不要撕两张。好，好了之后呢，来各位看看看那个你那个讲义的第二页，哈，讲义的第二页看一下，讲义的第二页，好，把它翻过来，第二页，好来，好，第二页。好，你看看，我们可以，你可以参考那个图，你可以看到我这边先。好，我们要开始折了哦，我们要开始折了哈，来，这一张正方形的那一张先来，好，先把它打开，那个切掉的那个在右上角哦，右上角，好，开始了，你可以看到那个图，你可以看到我哈，好，根据那一条线呢，两边的往里面折进来，哦，所以我刚刚说那个折。撕掉的那个呢，丑丑那个放到右上角，因为等一下就包进来了。哦，两边，我们折进来。好，那么折过来之后呢，刷一下，把那个角度刷一下，刷一下，刷一下。一样哦，中间要留一点缝隙哦。尤其这一下很明显，那个两面合起来会卡到，哦，留点缝隙哦，对，好，两边都折起来哈，它一样要折的准确一点，折的准确一点，准确一点。好，那折好之后再拿另外一张，哦，拿另外一张横的，刚刚是折是直的，对不对？先把它变横的，横的左右对折，横的左右对折，横的左右对折，哦，左右对折，
这一架没有讲义里面没有哈，所以直接看那个荧幕哈，左右对折。好，对折完之后呢，一样那个线让它固定之后，你把它打开，打开了。好，打开之后那个中心线有没有看到？中心线有看到了哈，有哈，来，好，中间来，上面折下来，上面折下来，折下来一样刷一下，啊，留缝隙，你看这个我都有留缝隙哈，一点点，那个留缝隙就两边的，你不要被它卡死，那个折起来它就鼓鼓的啊。好，两边从上面往下刷一下，角度刷一下，啊。好了哈，来，好来，这一张折好了吗？好了哈，来一样哈，如果还没的，把它刷一刷，这个角度都让它固定，哦，把它折死了，让它固定。好，好了，来再来哈，再来开始喽。来，你看看下面这个折下来的这个地方，刚好有一条线，你们看得到这条线有没有？好，把上面这个尖尖的往下折，折到这里来，啊，折下来，啊，刚好折下来啊，有没有？现在在折的这一架，就是刚刚你看那个荧幕上的第一种飞了很久的那一种，哦，那，如果哈，你这个折好之后，以后折准确一点呢，啊，那，中央这里啊风比较多哈，你看有那个风的时候哈，你逆风把它丢上去哈，运气好的话那就把它带上去，啊，试看看，好吧？不过要折的准确哈，准确，好。好了吗？好，中间这个点啊，到这里了哈，可以了吗？可以哈，可以来，再来，再看这里，一样，再根据那一条线呢，再把它折一折下来，再折一折下来。好，那这一折下来，你会发现这里怎么样？很厚哈，好，很厚。那用那个笔呢，你敢把它左右刷一刷。这一架飞机其实我就是当初那个设计的时候，它就是属于海鸥型的那个倒 W 型的，对吧？这海鸥型的机翼，它没有垂直翼，啊，所以它要靠它的那个倒 W 啊切那个空气会比较好飞哈，啊。好，来呢，这一架可以了，折到这里，再拿出这一张，哦，这一架的，哎，对，这一架。好，那个最尖尖的朝前面一样，哦，朝前面。好，哦，最尖尖的朝前面。好，现在听清楚了，哦，先放着哦。再来哈，哦，会让这边如果把它当正面的话，等一下会一正一反，一正一反，一正一反，哦，就刚好就是这样。好，哦，说你那个一正一反，你不要反，就要跟上哈，哦。现在这一面对不对？好啦，开始了哈，哦，就像在接雨一样，好，对吧？好，反过来，啊，反过来，这边完全平的哈，哦，平的。那你看到这两个脚中间这画一条线，就刚好中心点，这里有没有？哦，两个脚中间画一条线，好，把那个尖尖的折到这里，折到对准这个，好，哦哦，一样，这个把它修一下，好，哦，折下来，哦，两个脚画一条线到这里，哦，到中间点，中心点。好了吗？好了，再来哦，再来看清楚哦，不要分错了哈，哦。现在这个是在这里哦，来，我刚刚说一正一反，对不对？好了哈，哦，开始了哈，哦，来再反过来，好，反过来之后，这里有两个角，有没有？这两个角把它折进来，不要超过中心线，绝对不能超过中心线。好，刷下来，两边两个角都折进来。两个脚折进来，不要超过中心线，你留一点缝隙呢，它会等一下不要折。好，然后呢，这个一样，把那个角度呢，把它固定。这里呢，必须注意就是这一边的这个脚，这个长度跟这个长度呢有没有一样哦？你要稍微看一下，可以两边这样合起来看一下，好，看一下啊，好，好，把它缩起来，刷一刷，让这个角度呢
啊，平一点啊，平一点。这样子啊，这样子啊。好，这个你可以一边那个参考一下那个图哈。哎，这一本书的所有的图一笔一画都是我用原子笔画的啊，我不是用电脑画，我用原子笔一笔一笔的画，好，什么？一笔一笔的画，我画了一年，利用下课的时间大概一个小时，每天画一个，画一些，画一些，好，是吧？说联经出版社哈，他出版这本之后，他再跟我要，我不要，是吧？不要，不合成本，是吧？好，来，再来哈，再来，你看啊，再来，再反过来，看到这个尖尖的有没有？这个尖尖的，把它顶到最上面去，顶到最上面去，顶到最上面去。顶到上面去，好，顶到上面去啊！有没有顶到上面去？有哈、哦。我在很多年前参加我猜的节目，对吧？啊，我猜节目，不晓得有没有看到啊？这个当时是那个什么那个动力火车啊，对吧？他们来猜啊，对吧？哎，他猜，结果他猜我是开砂石车，不是开那个推挖土机的，好吧？后来被喷了一下，这样，上节目蛮紧张，可是蛮好玩的，好吧？然后跟很多人的，像那个胡瓜啦，哈，那个吴宗宪啊，还有那个唐同事，我最喜欢唐同事，完全没有架子，他人非常非常客气，好吧？唐同事很好玩啊，难怪人家要当那个明星啊。好嘞。再来这一次哦，再反过来，好，合起来，反过来之后把它包起来之后呢，先放着，再来换这一张。这一张要特别注意了哈，这一张，来看清楚了哈，这一张要怎么样？要往那个，你看哦，往里面这样放过去啊，不要压，不要去压它，放过去哈，再一次哈，你看哦，这样子对不对？哦，这样子哈，对，要放过去，然后你这一条线刷一下，上面这个会。空空的，不要去压它，因为等一下折两折的时候，它就全部平衡过来了，哦，过来了。好，再来这一下，我们就先做哈、哦，来这一下先做。你看啊、哦，这样过来之后呢，看起来这一张哦，这一架不像飞机，到这里都不像飞机。可是它这个做出来之后，它会像飞起来像弧顶，啊、哦，像弧顶，也像海鸥的那种形状啊、哦。那当然要折得好，它才会飞得比较那个，啊、哦。这个是属于傻瓜飞机啊，你怎么乱丢它就乱飞，对吧？乱丢它也会飞了，因为它机翼很长。好，这里要特别注意的哈，看清楚哈，你摸一下，前面比较厚，对不对？比较厚，那因为前面厚会把那个它可以带那个重量可以拉，对不对？后面比较薄哈，薄薄的哈，对不对？好，你看，那这里是有一个比例哈，用比例哈。那么如果以用我用那个食指哈，对不对？小朋友可以用拇指。哦，特别注意哈，食指，你看，我们从后面这里一格、两格，啊，一个、两格，还有三格，那个，哎，我刚画的不是很标准哈，一格、两格、三格，到这里三格，后面一、二、三，其实哈，抱歉，我再讲一下，用侧面，用侧手指头侧面，大人用手指头侧面，小朋友全部贴哦，侧的一。二三三个，这里是比例是三，那前面呢比例是一二两格，哦一二两格，说前面是二，哦，来，那么这个后面这个一二三这个地方当做 A， 那么这个前面这个二当做 B， 这里就形成一条线，这一条线是由斜斜的往上。要矮一点，后面比较高一点。我这个画的不是很标准哈，但是基本上比例，前面二，后面三，哦。那为什么这样呢？就是造成那个空气是往上走，而不是往下走。往上走，它才会有力量把它拉起来，哦，产生生命。好，好了之后呢，来到这里的时候，来，
这里先做一个动作，做了一个动作。你看我在这个二的这里旁边，这下面画了一个哈、哦，那个弓这里就是要钉一个定数针，先把它钉上去，这样就不要。注意啊，这个不好钉啊、哦，用力一点哦。如果你钉过去不是很那个，这一边还要把那个钉子把它压去，很多小朋友坐到这里，常常会勾到，会流血。哦，这里用那个笔呢，把这个那个定数针呢，哎，把它弄上去。钉痕。哎，对，哦，大概这一条线的这条线的头部钉一针，钉一针就好了，哦，钉一个就好，先钉起来，钉起来。啊，上面这个不要压，这个不要压，哦，不要压。折下来，折下来，这条线可以折下来，两边都可以折。如果有那个哪里给我看一下，没关系的。好，折下来。还要跑出来一些些。好，那么特别注意哈，这一栋折好之后，这一栋折好之后，把它刷一刷之后呢，再把它放回去，再放回去，再放回去，再放回去。快点，我们要把握一点时间哦。放回去。来，好了之后，我们再折这一架。那这一架呢，还有一栋，等一下我们再来，我们再来这一架。来，这一架你平平的摸一下，看看哪个地方比较厚，是不是左边这里厚厚的？也就是说这个地方，你可以看得到哈，这个大部分呢，最标准的，一般来讲，飞机常常把重心点，这部分叫重心点，这个叫做那个重量配置，一般重量配置都在大概三分之一的地方，啊，大概你看那战斗机飞行员大概那个地方那个点，他们一定要重心把重量移到那里，哦，所以飞行员坐上去，他自己是算进去那个重量，哦，好，你看一下那个灯，哦，是不是有一条线下来？有没有看到一条线？哦，在里面那一条线，记住那一条线下来，先把它点一点哈，好，点一点，先把它点一点。我们把它放到这里当做 A， 当做 A。你看一下，再看有没有一条线下来，有哈，哦，一条线，好，那条线当做 A， 好，有看到吗？看到那条线哈，好，再来，来哈，你不要放错哈。厚厚的这个尖尖的朝左边哈，朝左边哈，来，再来，你们看到这个斜边，有看到斜边吗？有哈，这里你看，你可以看到那个图哈，来，斜边，这个斜边呢，从这里到这里，从这里到这里，分成三段，第一个三分之一，这个当做 B 点，三分之一当做 B 点，好，那这里就会有一条线拉到这里来了，有没有？就是你刚刚那个讲义里面有那个图，有没有？讲义里面有那个图，你可以看得到，它几乎是三分之一，那旁边也是三分之一，哦，旁边也是三分之一，哦，找到那个角了吗？好，找到那个角之后，你把它折上来，折上来。刚刚我们第二，前面那个飞机里面有一个折那个角，有没有？哦，那么这个折上来之后，一样用手刷一刷，手上有湿气，让它这个地方这条线有点被啊那个什么烫过，有没有？好，好了之后再把它放下来，怎么样？这一块要怎么样？这块把它凹进去，凹进去，凹进去。好，凹进去之后，这一条线刷一下，刷一下，好，刷一下，好，刷一下。快点哦，我们要把握一点时间哦，哈。好，再来呢，来看到这个角，你们看到这个角，这个是最容易折错的地方，很多人都不知道要折到这个角，常常跑到前面来，哦，来这个角有看到了吗？哦，这里写一个 B 哈，哦，对不对？那不要管它，好了，这个当做 B 好了哈，哦。那头那个地方呢，怎么样？一样，有一个拇指，这个尖尖的往上斜上去的这个地方，一个拇指宽，
拇指宽的，一个拇指宽，小朋友大概两个拇指宽。好，那这个当做 A 了啊，刚刚这个当 B， 那这一条线呢就拉出来，拉出来啦。好，这样拉出来之后呢，把这个折，停，这个折下来，先折一栋，折下来，折下来，折下来，先折一边就好了，不要两边折，先折一边，啊，折一边。那折一边，折完之后再放回去，因为我等一下要钉那个钉束针，中间你看我把它钉束针的地方把它钉，啊，把它找出来。哎，好，你刚刚折下去之后呢，你再放回去，就看到那一条线了，对不对？有看到线了吗？好，看到线的时候，我们现在画三个钉束针的位置，一样，好，从这个地方先钉，哦，中间先钉，然后再钉后面。好，前面要特别注意，前面你不要钉在那厚的地方，绝对钉不过去。你把它移到前面，再钉，这样就好了。一样哈，那个家长哈，这个一样哈，那个线哈，要让它确定凹进去哦，确定啊。好，我再讲一遍哈。那这个地方有一个钉束针，从中间往这边钉上去，然后再钉后面，再钉前面。前面这个地方不要钉在厚厚的地方。好，钉好之后呢，你刚刚折的那一栋再折下来，然后两边都折，折的时候还不要打开。然后呢，头那个地方哈，特别注意头那个地方，用那个笔呢，把它压要扁一点，啊，把它烫平一点，啊，烫平一点。从中间这个点接，对，这个角，这个角，对。中间中间。哎，我再讲一遍哈，因为走到这里要特别注意哦，这一个角哦。哦，这个线你看走过来的时候，刚好这个角，刚好这个角，哦，那这个地方呢，刚好一个拇指宽，啊，刚好一个拇指宽，两边都折下来，折下来，折下来，不要放，不要打开，不要打开啊，因为还要动。哦，所以我说刚刚要先定哦，先定的话就比较好折。哦，哦，现在呢？现在是扁扁的，扁扁的，不要打开。可以的话，再拿笔把这个地方刷一刷，头的地方让它定型，让它定型，哦，让它定型，刷放下来哦。现在我们要打开哦，哦，现在没有打开，没有打开，哦，现在没有打开哦。好，最后一栋了哈，这一架的最后一栋，你可以看到那个讲义，那个倒数那两个有没有？那叫培训。来，你看哦，这里，首先你看到这里有一二三四五，哦，一二三四五，五条线的集合点刚好这里，哦，找到了吗？五条线这里刚好集中的这五条线的这里集中这一点哈，当做 A， 那这里呢？这一条线到这里的延伸，哦，你看哦，我把它画起来，这一条线，哦，延伸到这里呢，这个地方边边这里一个，哦，一个宽度，那个大人大概一个宽度，哦，小朋友大概整个贴上去，哦，对吧？一个这样侧面的，哦，大概到这里，到这里，这个当做 B， 然后这里就跑出一条线来了，好，跑出一条线。好 ，A 跟 B， 你看哦，来，你看，都折上来，折上来，好，折上来，两边都要折，我再讲一次哈，来，你看哦，这个已经折过了，左边的这里的机身延伸下来，这几条线的刚好集中的这个点当中 A。然后这一边呢，这一条这个上面呢延伸过来一个侧面食指的侧面宽度，这个都大概就好了啦，啊，
这个没有说要很准确。然后呢，这个 A 跟 B 呢，拉一条线出来，把这个折上来，然后呢，这个再折上来，哦，折上来之后呢，这个角度呢，再用笔再把它刷一刷，把它刷一刷。这架飞机其实可以做很多种，包括我们现在的幻象2000哦。哦，那这是一只是个圆形，圆形。那这一架也是圆形，这个可以做三种以上，哦，是吧？好，好。那么好了之后呢，先放着这个不要管它，先像扁扁的先放在这里，好，好吧？来，再来拿出这一张，这一架，快点哦。好，这一架，这一架，好，你看看哦，放回刚刚折下来，对不对？把它放回去，放回去，好，放回去，还不要打开，还不要打开，还不要打开。可不要打开，来，再来哈，大家特别注意，从后面先来。刚刚是前面二，后面三，那现在呢，我们要从这里开始算哈。现在呢是要比例变成一比前面一，后面二啊。你看哦，哦，从这个上面这个算一样，一、二两格哈，一格、两格、一格、两格。好，来这里哦，这里要特别注意，这里这一个角，你要看到这个角。好，哦，这个角这里，从这里呢算来下来一个一点一点，这个当作 A， 那么这里当作 B， 当作 B， 有看到吗？我再讲一次哈，哦，来，这个边边一二，哦，两点，然后这个当作 A， 那旁边这里呢，这个角一个就好了，这一点当作 B， 那这里就会拉出一条线，斜线到这里。基本上这两条线不是平行的，哦，只是你这样看起来会误解是平行，它其实是有点 往外斜。好，那如果找到这个之后，你再把它折下来，啊，把它折下来，折下来，折下来。折下来。好，折下来之后呢，全部把它烫平，啊，烫平。好，要不要再讲一遍？要哈，好，来再一次来，哦，来再一次哈，你看这个厚厚的这个在左边哈，在左边，下面是啊，前面二，后面三，上面是一跟二哈，来你看哈，你看好来，这一个从这里用那个这里点一格，点两格，在这里，那这里呢刚好这个角当作基准点，点一格一格。哦，所以是写一，有没有？就写一，哦，那这个当作 B， 从这里到这里，哦，这一块把它折下来，这一块把它折下来，那折下来，那两边都折。好，如果你已经折好的，哈，哦，对吧？折好的时候把它烫平，哦，欸，那么这一架呢，来，好了之后呢，这一架先打开来，哈，哦，先打开来，打开的时候你看看了，哈，哦，第一个从这边把它压一下，然后在旁边这个拉上来，它就是形成一个怎么样？第一个先上去，然后呢，那个像旁边的角度呢，我们下压，这个要特别注意，你不能朝下那个边边这个角度不能朝下，这个很妙的地方，你如果是有一个角度，它是机翼的作用，但是你如果朝下，它变重量，知道吗？但是如果你是这样啊，哦，这样的角度的话，它是变成刷空气的那个什么，欸，一个机翼，哦，所以你当你把它打开的时候，你是微微的上去，然后再往翻，海鸥的机翼，好，你可以看一看这样子，哦，看一看，哦，海鸥的机翼，哦，欸，还不要飞啊，还不要飞，好，还有一架要解决，哦，好，哦，等一下我再教你怎么飞哈，哦，还有这一架很麻烦哦，这有一个动作要做的，这一架比较麻烦，来，这一架拿起来。这个先解决，不然的话你就不知道怎么飞。这两架飞行的方式完全不同，一架是要用力丢，一架是轻轻丢。好，哦，来，你看好这样子，先一样抓在后那里，先抓着，左手抓着。哦，好，然后把机翼刷下去，刷下去，刷下去。哦，对，还有一点哦，我刚刚忘记了，来来来，看一下，合起来，现在合起来，扁扁的，合起来，把机翼刷下来哈，哦，来。这一架不能用凹上去的，要剪，啊，就是今天带剪刀来的原因哈，哦。来，你看哦，看清楚，这个很容易剪错哈，哦。这一点到这一点有没有看到了吗？这一点
到这一点，有没有看到？好，这一点到这个地方，哦，不是上面哦，不是上面哦，这个不是这里啊，是这里啊，哦，这里，这里到这里呢，我们把它分成三等份，一二三，有没有？分成三等份，有没有？合起来哈，哦，来分成三等份哦，来看清楚哦，哈，看清楚。现在我要把它画进去哦，一平行的，平行的，一公分，再平行的一公分，平行一公分，有没有？可以哈，哦，再一次哦，这里到这里，这里到这里，把它分成三等份。那这两点呢，这一点呢，平行的，跟这一条线平行的，减一公分。这里也是平行减工，好，两边一起减了，你看哦，看清楚哦，我现在要这样合着哦，我画好之后呢，你看哦，减一公分停，哦，减去一公分停，不要太长哦，一公分一点点而已，减好之后呢，减好之后呢，来，减好之后来，再来把它刷一下，再合起来刷一下，再合起来，合起来刷一下。让它这样扁扁的，合起来刷一下，就恢复到最后一栋的那个讲义那一栋的，哦，好了之后来，再来用这样子，你看到哈，哦？好，抓着头，然后把记忆刷下来，然后再把它顶一下，让它的记忆怎么样？这一下的记忆是要微微的垂下来，微微往下，微微往下。好，再来，你看到，哦，我刚刚剪的那两块呢？你看到，哦，第一个把它往前压下去。往后刷，哦，这里也一样，往前压下去，刷到后面，我剪了有一点超过一公分了，啊，哦，哦，这样子，然后你可以看到这个筋，这两块是拉上来的，有没有？拉上来的，哦，如果你看到这一条线，看到这一条线，你会发现前面是比较高，后面比较低一点。第一个，它让空气往上，但不够，这样不够，还要靠这两片。导那个流，把空气呢导流，懂吗？导流，好，好了哈，哦。有没有在那个的？来哦，我们通车要快一点，可能再延后五分钟哦。好，这一架拿起来，这一架飞机呢？你看哦，基本上是怎么样？微微的往上再往下，对不对？好，如果这一架飞呢，后面这两个角度要往上弯，往上弯。往上弯，你看喽，哦，这个两个角度往上弯，两个角度往上弯一点，弯一些些，弯一些些，哦，两个角度往上弯。好，那我跟你说啊，这一架飞机哈，哦，基本上这架飞机它是要飞的时候是要怎么样？好，可以试一下哈，哦，不一定会那个哈，哦，因为怕它不稳定嘛。有时候里面轴没有很好的话会那个，这一架是要拿高高，然后头朝下。轻轻的丢出去，哇！啊，来，我们往这边丢好了，因为这个比较没有角度哈。好，过去了，哎呦，不好意思。好，好，来拿过来。这一架飞机特别注意，我刚才讲说机翼要往下垂哈，往下垂。那这两片呢要随着那个，来，小朋友，这一架飞机，你真的拿这一架飞机可以哈，哈一下之后呢，手指在上面。直接把它丢上去，丢上去之后，它会翻一个跟斗，然后呢，它就开始怎么样？开始这样绕着圈子，这样旋转下来，很像战斗机，这速度很快，而且可以飞呢。这里没有天空，好吧，蹦就动下来了。哦，出去试飞，写名字，哦，检查一下，特别注意啊，这一定要有点斜斜的，哦，好不好？然后我们到外面去飞五分钟之后再回来，哦，再回来。我再告诉你，还有一些那个怎么转弯，怎么调整，哦，对吧？好，先赶快先到保护区，到外面去飞。很荣幸来这个地方哈，哦，这个再跟各位来研究纸飞机。我希望以后如果有机会，你们可以到那个中南部来哈，哦，都可以哈，哦。那我学校我现在有一个馆，我今年这个暑假开始来做哈，哦，把它做成一个馆。如果有到卓兰来，卓兰产很多水果了，可以来顺便看一看哦。也可以到卓兰中学来，你可以跟我先联络一下哈。哦他也可以来看一看哦，参观一下哈，哦。好，哎，那我们今天课呢，基本上就上到这里哈，哦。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，啊，也谢谢郭老师。这个刚刚那个周老师已经讲过嘛，他会的这个飞机已经7000多种，快8000了。对。快8000种里面，我们今天才做了几种啊？四种哎，四种，然后你要让他每个都飞得很好的话，回去再多做练习。
所以这代表另外一件事情哦，我们如果没有机会去卓兰，我们还可以请卓老师再来吧。对，所以下个学期请密切注意我们的活动讯息哈，然后看我们是不是有机会至少把那个几千种的纸飞机，我们做个几十种，好不好？这还是有机会哈。那这边我们就再一次感谢我们卓志贤老师为我们今天。好，谢谢各位，谢谢各位。那个中央大学科技教育中心我们易主任，然后有一个很简单的感谢状要颁发给这个罗老师。哦，谢谢谢谢。啊，这个很有价值的。啊，谢谢谢谢。可以的。好，谢谢周老师。嗯，谢谢谢谢，感恩感恩，哎，这样会甜蜜的。好，放在这边。好。周老师这边再宣布一件事情哈，我们从上个礼拜开始哦，我们有一个新的措施，是会从你的问卷里头去填写，我们觉得写的最有诚意的一组哦。最有诚意的定义不是说你全部都写好话啊或者什么，这叫做没有诚意。所以我们希望你非常用心的填写我们这个问卷，然后我们会从每一场的这个参加的民众里头，我们会选出一组来，然后下一次你们就不用抽签，免费是我们的这个都是免费，应该说不用抽签，直接变成我们的 VIP， 然后在接下来学期的那个加入科学广场活动里头，你就可以任选一场来参加，好吗？你就不需要跟大家一起排队抽签。所以说，麻烦各位就尽量的给我们一些建议、指教、批评、鼓励，谢谢。